打呼噜啊，你们真以为这是睡得香的表现？错了，大错特错。我跟你们说，打呼噜这事儿，在中医看来那就是病，而且还是个不小的病。为啥这么说？你想想看，正常人睡觉，那气息应该是悠长平和的，就像春风拂面一样自然。可你要是打呼噜，那就说明你的气道不顺了，气机运行出了问题。现在好多人都不把打呼噜当回事，觉得这就是睡得熟，甚至还有人羡慕呢。我告诉你们，这就是现代人对健康的误解。你们知道吗？打呼噜的人夜里其实根本睡不好。为啥？因为他们的气道一直在挣扎，一直在努力让气通过那个狭窄的通道，就像一根水管，本来应该是畅通的，结果中间堵了一段，水流过的时候就会发出声音，还得费更大的劲才能通过。我们的祖先早就把这个问题看得透透的。《黄帝内经》里面说，肺主气，司呼吸。这话啥意思？就是说肺这个脏器，它的主要功能就是管理我们的呼吸。你要是呼吸出了问题，那肺肯定是第一个受罪的。而且《内经》还说，肺为华盖，覆盖诸脏。肺就像一把大伞，保护着我们身体里面所有的脏器。你想想，这把伞要是破了洞，下面的脏器能好吗？打呼噜这事儿，从中医的角度来看，根子就在于气机不畅。什么叫气机？就是我们身体里面气的运行机制。这个机制要是顺畅，人就健康；要是不顺畅，各种毛病就都出来了。你们现在听我仔细说说，打呼噜到底是怎么形成的？首先，我们得明白一个道理：人的呼吸道就像一条高速公路，从鼻子到肺部，这条路必须得保持畅通。可是现代人啊，生活习惯不好，吃的东西也有问题，慢慢的这条高速公路就开始出现问题了。有的人是鼻子堵，有的人是咽喉肿胀，有的人是舌头肥大，还有的人是扁桃体增生。你看，这些都是高速公路上的障碍物。白天的时候你醒着，意识能控制，肌肉也紧张，这些障碍物还不算太严重。可一到晚上，你一放松，肌肉一松弛，这些障碍物就开始作妖了，把本来就不宽敞的呼吸道堵得更厉害。气流通过这些狭窄的地方就会产生震动，这震动就是你们听到的呼噜声，就像风吹过山谷会发出呼啸声一样，道理是一样的。从中医的理论来讲，这个问题主要涉及到几个方面。伤寒论里面有句话叫太阳之为病，脉浮，头项强痛而恶寒，这是在说外感病。但是里面提到的头项强痛这个症状，跟我们今天说的打呼噜有很大关系。为啥？因为头颈部的经络不通，气血运行不畅，就会导致局部的肌肉紧张，组织肿胀。我们的脖子这一带有好几条重要的经络通过，手太阳小肠经、足太阳膀胱经、足阳明胃经，这些经络要是不通畅，局部的气血循环就会出问题。气血一不通，组织就会水肿，水肿了自然就会压迫呼吸道。这就是为什么很多打呼噜的人脖子都比较粗，下颌也比较肥厚的原因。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痰湿。本草纲目里面记载了很多化痰的药物。为啥要化痰？因为痰这个东西在中医看来是个坏家伙，它到哪儿毒哪儿。现代人吃得太好，又不爱运动，脾胃功能又弱，就容易生痰。这些痰湿啊，它不光会堵在肺里，还会堵在经络里，堵在呼吸道周围的组织里。你们知道脾的功能吗？《黄帝内经》说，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助痰之器。脾要是运化不好，就会生痰；肺要是肃降不好，痰就排不出去。这就像一个工厂，脾是生产车间，老是生产一些废品；痰湿，肺是仓库，这些废品都堆在仓库里出不去，时间长了，不光仓库满了，连生产线都堵住了。所以你看，打呼噜这个问题，表面上是气道狭窄，实际上是整个身体气机运行的问题。
这就是为什么西医只能想办法把狭窄的地方切开扩大，但是往往效果不持久的原因，因为他们只看到了表面的正，没有看到深层的因。现在我们再来看看打呼噜会带来什么后果。很多人觉得不就是声音大点吗？能有啥事？错了，这事大了去了。首先，打呼噜的人夜里的睡眠质量肯定不好，虽然他们自己可能感觉不到，但是他们的大脑其实一直处在轻度缺氧的状态。就像一个人在高原上氧气不足，大脑自然就得不到充分的休息。黄帝内经里面说，阳入于阴则寐，阳出于阴则寤，这是在讲睡眠的机理。正常情况下，到了晚上，我们的阳气应该潜入阴中，人就能安然入睡。可是打呼噜的人，他们的气机不顺，阳气入阴的过程就会受到干扰，睡眠自然就不能深沉。时间长了，这些人就会出现各种问题，白天没精神，注意力不集中，记忆力下降，这些都是大脑缺氧的表现。更严重的是，长期的睡眠不好会影响到我们身体的很多系统。心脏首先就受不了，为啥？因为打呼噜的时候，胸腔内的压力变化很大，心脏的负担就会加重。就像一个水泵，本来在平静的环境下工作，突然周围的压力一会儿高一会儿低，这个泵能不受影响吗？时间长了，高血压、心律不齐这些毛病就都出来了。还有肝脏，中医讲肝主疏泄，肝的功能就是保持全身气机的疏通。可是打呼噜的人气机本身就不畅，肝要想疏泄就得加班加点地工作。就像一个交通警察，本来管理的是畅通的马路，结果到处都堵车，他能不累吗？肝一累，人就容易烦躁易怒，这就是为什么很多打呼噜的人脾气都不太好的原因。肾也跑不了。黄帝内经说，肾主纳气，正常的呼吸不光是肺的事，肾也要参与。肾要帮助肺把吸进来的气抓住，这样呼吸才能伸长有力。可是打呼噜的人呼吸本身就有问题，肾要想帮忙就得更加努力，时间长了肾精就会亏虚，人就会出现腰膝酸软、精神不振、性功能下降这些问题，更别说对家人的影响了。很多夫妻因为一个人打呼噜，另一个人睡不好，最后只能分房睡。这不光是生活质量的问题，还会影响到夫妻关系。有的家庭孩子因为爸妈打呼噜，从小就睡不好，影响生长发育，这个代价就更大了。那么打呼噜到底该怎么治呢？我先告诉你们一些现在流行的方法，然后再说说中医的思路。现在西医的方法主要就是几种，一种是戴呼吸机，就是在鼻子上戴个面罩，用机器往里面打气，强制保持气道通畅。这个方法当时有效，但是你想想，一辈子都得带着这个东西睡觉，多不方便。而且这只是治标，没有治本，一旦不戴，问题还是存在。还有一种就是手术，把堵塞的部位切除或者扩大，比如切除扁桃体、悬雍垂，或者切除部分舌根。这种方法看起来很直接，但是风险也不小，而且效果往往不持久。为啥？因为你只是把一个地方的堵塞解决了，但是造成堵塞的根本原因没有解决。过一段时间，其他地方又会出现问题，中医的思路就完全不一样了。我们不光要看到堵在哪儿，更要搞清楚为什么会堵。这就像治理河道一样，你不能光是把堵塞的地方挖开，还得找到为什么会淤积，从源头上解决问题。根据我多年的临床经验，打呼噜的人体质上主要有几种类型。有的人是痰湿体质，这种人一般比较胖，平时爱吃油腻的东西，不爱运动，他们的脾胃功能比较弱，吃进去的东西不能很好的消化吸收，反而生成了很多痰湿。这些痰湿堵在呼吸道周围，就会引起打呼噜。这种人你一看就知道脸色比较暗沉，皮肤油腻，舌苔厚腻，脉象如滑，
伤寒论里面有个方子叫二陈汤，专门化痰湿的。对，这种类型的打呼噜很有效果。二陈汤的组成很简单，半夏、陈皮、茯苓、甘草。半夏燥湿化痰，陈皮理气化痰，茯苓健脾利湿，甘草调和诸药，这4味药配合起来，就能把痰湿化掉，气道自然就通畅了。还有一种是气虚体质，这种人平时就容易累，说话声音小，气短懒言。他们的问题不是有什么东西堵着，而是气不够用，推动无力，就像一辆车发动机马力不足，爬坡的时候就会很吃力。这种人的治疗就要用补气的方法，脾胃论里面的补中益气汤就很合适。黄芪、党参、白术、甘草补气，陈皮、生麻、柴胡、生举阳气，当归养血。这个方子能让人的正气充足，呼吸自然就有力了。还有一种是血瘀体质，这种人往往有外伤史，或者长期姿势不正确，导致颈部的气血循环不好。他们的特点是局部组织比较硬，按上去有疼痛感。对于这种情况，就要用活血化瘀的方法。医苓改错里面的血府逐瘀汤就很好用，桃仁、红花、川芎、赤芍活血化瘀，柴胡、止咳、行气、生地、当归养血，桔梗、牛膝饮药上行下行。这个方子能让颈部的气血循环改善，组织变软，气道自然就通了。当然，光靠中药还不够，生活方式的调整也很重要。首先是睡觉的姿势，很多人习惯仰卧睡觉，这样舌根容易后坠，堵塞气道，建议侧卧睡觉，这样能减少舌根后坠的程度。而且从中医的角度来讲，侧卧也更符合人体的生理特点。养生三要里面就提到，睡侧而屈，厥正而伸。其次是枕头的高度，枕头太高或太低都不好，会影响颈部的生理弧度，压迫气道。一般来说，枕头的高度应该让颈部保持自然的弧度，大约1个拳头的高度比较合适。再次是睡前的准备，睡前不要吃得太饱，不要喝酒，酒精会让肌肉更加松弛，加重打呼噜的程度。睡前可以做一些简单的颈部按摩，帮助局部的气血循环。平时的饮食也要注意，要少吃生冷油腻的食物，多吃一些健脾化痰的食物，比如白萝卜、冬瓜、薏米、山药等。本草纲目里面记载，白萝卜能消痰下气，冬瓜能利水消肿，薏米能健脾利湿。这些食物经常吃，对改善痰湿体质很有帮助。运动也很重要，不一定要剧烈运动，每天散步半小时，做做八段锦、太极拳，都能改善气血循环，增强体质。黄帝内经说，流水不腐，户枢不全。人的身体也是一样，经常运动，气血才能流通，痰湿才不会停留。还有一个很实用的方法，就是练习发声，每天早晚各练习10分钟。八、阴。这个方法能锻炼咽喉部的肌肉，增强肌肉的张力，减少睡觉时的松弛程度，就像运动员要训练肌肉一样。咽喉部的肌肉也需要训练。有的人可能会问，这些方法真的有用吗？我告诉你们，中医治病讲究的是整体调节，标本兼治。虽然见效可能没有手术那么快，但是一旦见效就比较持久，而且没有副作用。我见过很多病人通过中医的方法，不光打呼噜好了，整个人精神状态都好了很多。为啥？因为我们不是光治打呼噜这一个症状，而是把整个身体的平衡都调整过来了。身体平衡了，各种小毛病自然就消失了。有个病人50多岁的男士，打呼噜10几年了，声音大的隔壁房间都能听见，他老婆都快受不了了，让他去做手术，他不太敢做手术，就来找我看。我一看，典型的痰湿体质，脸色暗沉，舌苔厚腻，脉象滑腻。我给他开了2陈汤加减，
同时让他调整饮食，增加运动。2个月后，他来复诊，说打呼噜明显减轻了，而且以前经常感到的胸闷、头重的症状也好了很多。他老婆也反映，现在睡觉安静多了，全家人的睡眠质量都提高了。这就是中医的优势，不是头痛医头，脚痛医脚，而是把人当作一个整体来调理。打呼噜虽然表现在呼吸道，但是根源可能在脾胃，可能在肾，可能在肝。我们要找到真正的病根，然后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当然，我也要提醒大家，如果打呼噜已经很严重，出现了睡眠呼吸暂停，就是睡觉的时候会突然停止呼吸，这种情况就比较危险了，需要及时就医。不过即使是这种情况，中医的调理方法也能起到很好的辅助作用。总的来说，打呼噜这个问题看起来是小事，实际上关系到全家人的健康和生活质量。现在的人工作压力大，生活节奏快，身体的各种小毛病也越来越多。但是只要我们用对方法，找到问题的根源，就能够有效的解决。中医有句话叫治未病，就是在疾病还没有发展到很严重的程度时，就要开始调理。打呼噜就是这样一个未病的状态，它提醒我们身体的气机运行出现了问题。如果我们及时调理，就能避免更严重的疾病。我建议所有打呼噜的朋友不要把这个问题不当回事，找个有经验的中医大夫看看，辩证开个方子调理调理，同时改善生活方式，注意饮食起居。用不了多长时间，你就会发现不光打呼噜好了，整个人的精神状态都会有很大的改善，你的家人也会感谢你的。晚上能睡个安稳觉，这对全家人来说都是一件幸福的事。而且从长远来看，这也是对自己健康的投资。身体好了，工作效率提高了，生活质量提高了，这些都是无价的。所以如果你或者你的家人有打呼噜的问题，从今天开始就行动起来吧。记住，打呼噜不是小事，它是身体给我们的一个信号，告诉我们该注意健康了。用中医的方法从根本上解决这个问题，让自己和家人都能睡个安稳觉，这才是真正的健康之道。中医治病讲究的是因人而异，辨证施治。每个人的体质不同，打呼噜的原因也不同，治疗方法自然也会有所不同。但是不管是哪种类型，只要方法对了，坚持调理，都能够取得很好的效果。最后我想说，健康是一个系统工程，不是单纯的治某一个症状，而是要让整个身体达到平衡状态。打呼噜的问题解决了，其他很多小毛病也会随之改善。这就是中医一法通百法通的道理。希望每一个受打呼噜困扰的朋友都能够通过正确的方法重新获得安静的睡眠，健康的身体。记住，你的健康不光是你一个人的事，也关系到你的家人，关系到你的工作和生活。为了自己，也为了家人，让我们一起努力把这个问题彻底解决掉吧。